这个其实没关系，就是你只要发动车，它都能充电的。是吗？对，这个不会没电。对，这样就可以了。OK。其实，这种车呢，我看过挺多的，就是一个比较 regular 的 Class C， 然后这一350的Ford Super Duty 底盘。嗯。然后它你这个有 slide 吗？没有。没有 slide。OK。然后它是什么牌子？一个 Thor Freedom Elite Freedom OK 对对，这个房车的命名我觉得这个挺奇怪的，就是好像同一个牌子，然后这个车型也差不多，是不是各种都是布局也是差不多，然后它一定要命名很多不同的名字，是比如说像 Thor 它下面有那个 Four Winds、然后又有 Freedom 对这种不同的系列，但是其实都差不多的。 Ariel 你能告诉我，就是你以前是给那个 Amazon 工作的是吧？不是，是 Amazon 的 competitor eBay。哦，你是给 Amazon 的 competitor eBay 工作的。对对对。哦 ，OK，OK，、okay, 那谁告诉我你是 Amazon？ 所以说我是想问的重点就是说，我知道我看你 YouTube channel 上面说你最近就是不干了。嗯，对。eBay 的科技公司应该收入就是挺好的嘛，你为什么就是说不干就不干了？收入还行吧，还行。嗯。对，我觉得主要是太累了，就是。累心累神累的头发都快没了，所以我觉得人生也没有那么长，谁知道啥时候就死了哈，不要那么累。你是具体在里面是做什么呢？我是一个经理，管 IT 的一个部门，我们管网络，还有所有跟网络有关的东西。 Basically 想要 access 网络和 eBay 的网络都是我们管。哦，那 eBay 现在是不是全部都在家办公了？他不需要。 对他们在家办公一直到今年八月，然后employee 可以回去也可以不回去，或者一半一半都是随意的。对，我之前辞职之前老板说我永远不回去都行，然后我的薪水也不会有任何影响，所以我完全可以就住在这儿拿湾区的薪水。对啊，所以你这个工作听起来就是非常的不错啊，就是即使 work from home， 然后又他的薪水也不错，非常符合你这种房车的这样一个生活方式嘛，你可以开到很远的地方然后 work from 房车，这样不好吗？这是外界看到的，但是其实我觉得并没有那么舒服。如果那么舒服我也不会辞。对，我是因为我们全世界都有公司，所以我 basically 除了睡觉以外的时间都在工作，也就是如果我底下的人处理不好就会找到我，所以我就算半夜都不可以关机，然后随时就是如果有什么事情出现了就要打电话给我，然后我就要马上开始工作。这个是我一个随时待命的状态，这个就是一个经理必须有的要求。如果你答应当经理，你就这个是全套的。对，这个让我很不舒服。我几乎没有什么时区是休息的，我早上起来8点钟，甚至他们想让我7点钟就开会，后来我不答应7点钟的会，然后8点钟要开会，一直开到晚上6点半7点，中间就是有时候都没时间吃饭，然后晚饭吃完以后晚上再开会跟上海，然后有时候凌晨还要跟欧洲开会，然后第二天早上再来，就这样周一到周五完全没有任何休息的时间。你打过疫苗是吗？对，我打过疫苗。 OK good。 我打的是 Johnson 很久以前打的。有帮助吗？有啊，我觉得挺有帮助的。我已经跑了一趟 Las Vegas 又回来了。他以前就是说他有个疫苗，他不是好像就是 Johnson Johnson， 他不是就是打进去之后，然后有些人出现这个过敏反应，然后这个血的 clot。对，我听说了，而且我是打完了不到2天就出了这个新闻，所以我完全没有办法，我只能接受。对，哦，所以你当时没有问题？我没有问题，对，我就是发烧了2天，就这样。就发烧？对。OK， 我也是，就是对各种这个疫苗就是不是非常的 100%。Trust， 你知道吗？ 所以我就现在就 wait it out，看什么时候再去打。Ariel 呢？所以现在这个情况就是说，你放弃了就是比较高薪的，但是比较累的一个工作。然后呢，你现在那下一步有什么计划吗？
计划是想要把我的自媒体做起来，如果你没有看出来的话。对，我想想做 YouTube 呀，还有 Twitch 直播呀，还有中国一些平台我都在经营，所以我就属于一个半退休半做自媒体的状态吧。对，因为我的人生我很喜欢分享我的人生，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让我觉得愉快的事情，我觉得做这个有意义，所以我就喜欢做这个。然后我现在人生就很散漫，就是我想要做什么我就做什么，就比较自由吧。对，我觉得有意义的我才做，不是浪费人生。在美国的话，那如果你说放弃一份工作，然后呢完全做自媒体，一开始的话肯定会出现一个，就是说因为自媒体它也是要慢慢来的，就一开始可能收入不是很高。对，然后你是不是现在已经就是辞职之后，然后就差不多就是接近财务自由，然后才可以做这样的一个比较比较勇敢的对决定呢？还行吧，财务自由这个事情就是非常的就是怎么说呢，是跟每个人的情况而定。嗯，然后我之所以搬来这边就是因为这边的生活成本非常非常低，所以这样子才能够就是可以敢辞职。如果在湾区那个房价我是不敢辞职的。对，就算换辞职也肯定会就休息一两个月再找别的工作。那我听说你湾区本来有房子但是卖掉了。对对对，就是赚了点钱是吧？是的是的。下一步的话，你就是如果要全职做自媒体呢，还是中间会有一些做其他的一些 side jobs 这种？我也在考虑这个问题。对，我现在就是本来是想要全职做自媒体的，然后后来就觉得全职做自媒体就像你说的，第一几乎没有收入，第二就是有的时候也会挺无聊的，也会 run out of ideas， 然后就会停更还是怎么样的。所以我觉得如果就一直全职做的话也不是回事儿，所以我现在就是在看看其他旁边的家人朋友有没有什么事情可以跟他们一起合作之类的。像我朋友想要做 loan agent， 然后还有一些朋友做 realtor， 然后我经常也在讲什么房地产有关的东西，所以我就是说如果有可以合作的地方，比如说买卖房子啊，或者帮忙做 loan 啊，帮忙卖保险啊，我都可以做一些 side job。 辞职了然后提前半退休了，能冒昧的问一句，现在你的存款够你多少时间 buffer？ 没有收入的话你还可以持续生活多久？没有办法好好回答，因为我们家有我老公那份收入。oh, okay. 所以不算是全部没有收入的。嗯，对。然后如果是没有我老公那份收入的话，那就不太舒服了。嗯，所以我就是想现在还是看自媒体可不可以做起来。我对自己的要求是可以在今年之内，就2021年之内，可以自媒体达到1000多块钱一个月美金的收入就可以了。明年年底如果能达到3000多美金一个月就可以了，我就会继续做下去。如果这些目标都达不到的话，我可能就是会少做一点自媒体，然后去多做一些刚才我说那些 side job， 或者是有的时候我可能会找那种 contract job， 因为我以前当经理之前我是一个项目经理，所以我可以管各种各样的项目什么的，我就会去找那种一个月的、3个月的、6个月的项目，然后做项目经理，就做项目做完了就结束了，然后再去找下一个项目那样子。去年8、9月开始你开始在这个房车里面办公是不是？没有啊，我从来都没有在这个房车里面办公过，而且我尽量就是有一个 rule， 就是在这个房车里面不工作，因为工作的氛围会让你没有办法逃出来，我会有这种感觉，就是就算你停止了工作，你总是在那个氛围里面，你也会不自觉的想到公司的问题。对，然后就会不自觉的继续考虑解决公司的问题。哦，所以说你就是尽量还是在怎么样在公司工作，但是呢周末去房车。对，我都是周末房车露营，或者是有时候请假。现在我老公还在上班，所以他会请假，然后我是随时就跑掉了。对，我们会经常去房车露营，但是这个房车尽量不工作。对，我们在家工作，都在家工作。哦，在家。对对 对, 对。上次我们联系的时候你说就是你的营地还没有网络。对对，所以你去露营的地方都是这种情况吗？就是完全没有网络吗？我不挑网络，而且我还挺喜欢没有网络的，因为这样子会逼着我没有办法跟外界联系。哦，然后那种，而且我也不是故意不跟别人联系，就没有那种 peer pressure 和 social pressure。嗯，所以会挺舒服的，就彻底解放的一种感觉。哦，所以说你都在那种与世隔绝的状态下的话，那你都在就是露营地干嘛呢？你是要在从露营地出去呢，还是就在露营地里面？我看旁边有没有好的地方，像通常我会找一些靠水的，或者是靠山的，
然后像我之前这个周末我刚去露营，那个地方有个湖，所以我就是去湖边带着我的狗狗走来走去啊。然后回来我们这个后面又放了好几个躺椅，还有那种 pop up tent 很容易搭的那种帐篷，所以我们就会在这铺一群，然后一群狗在这儿玩，然后我跟我老公读书什么的。哦，所以说你去的露营地都是野营地吗？还是房车营地呢？都是房车营地，对，但是很多都是没有任何连接的，没有上下水，什么都没有，就 dry camping。Oh, OK， 你辞职了之后，你这个房车会不会就是说你更多的用到它呢？我觉得会啊，我接下来已经有好几个 RV trip 了，就今年已经都 plan 好了，对，都定好了，所以我现在正在定那个要去了 Mount Lake Shasta 的那个地方。Mount Shasta。啊，对 ，Mount Shasta 那边。对，对，我在找营地呢。说到Mount Shasta挺搞笑，上次有个网友联系我，他不知道为什么，他说Mount Shasta那个地方是很有灵气的一个地方啊。结果他就从洛杉矶搬到那边去了啊。然后他一开始问我说，能不能在那边就是买个房子拖过去放在那边？但是我告诉他，这个就是比较困难，因为你需要一个房车，你需要一个 pickup。然后你需要在那边要订一个比较长久的这个房车营地，都是比较麻烦的。嗯嗯。但是听说 Manchester 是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反正。对，我以前去过，八年前了，但是那时候没有房车，这个时候想要找一个可以上下水的，住两天这样子。你这个房车是当时多少钱买的？65000还68000？对，当时的价格可能还好，现在可能不值了。对，现在不值了，因为缺货嘛。对，当时也是缺货。所以说去年就是自从你接手这个房车之后，你都是做了一些什么样的一些 trips 呢？都是附近的还是 long distance 这种？最远的跑了一趟两州，跑了一趟从北加开到了 Bakersfield， 然后又开到了 Las Vegas， 然后又去了 Joshua Tree，然后又从那边去了洛杉矶，然后 Santa Barbara 一号公路一趟回来，对，搞了两个多星期，就是去年十月份的事情。这个算是就是整个加州转了一遍，包括 Las Vegas。 对，三只狗两个人，对，都是房车营地，我们都订好了的，还好不是说就是当天醒来再看看住哪儿，并没有的，都是订好的。我唯一一个没订好的就是 Joshua Tree 那边， Joshua Tree 订满了，所以我们去找那个 first come first serve 的营地，然后没有、所以我们就非常惨的睡了一个停车场，然后那天晚上还挺恐怖的，除了那个以外都挺好的。然后我下次如果再计划这种长途旅行，我对我来说算长途了，如果再计划，我唯一想要改的就是不要每天都动，或者是不要两三天，就最起码待两个晚上，这是最少的。对，我这个 trip 我就很赶，因为那个时候我也在上班，我老公也在上班，我们只能请两个多星期的假，所以我们就特别赶的赶一路回来。对，那你刚才说到就是你这个房车在一个加油站过夜，为什么恐怖呢？你有带水？对，我们这个水电不是问题，我担心的是安全问题。对，我们是在一个空的停车场，很像这种，但是这个停车场就完全没有车的。对，所以半夜在这儿睡一夜的话，我都不敢开灯，因为我怕如果我开灯，别人发现我在这儿会不会过来抢劫我？因为我也是就是停在这种地方，然后旁边就是 freeway， 所以有很多车会来来去去的，我就担心他们会不会转进来抢劫我。虽然我老公说我是想太多了，但是我就是在美国住了这些年，尤其是我妈一直在给我发什么这个枪击案那个抢劫案，所以我就有点害怕。对，是这样，这种房车安全的问题也很多人问到我过。但是我觉得就是说，如果一个正常的就是思维正常的一个罪犯，他可能去抢兰博基尼的几率肯定比抢房车要大得多。 对，因为房车很明显里面有人，他不想跟人家碰到。然后我担心很大一个原因是因为房车很难动嘛，然后我们睡觉的时候会把前面都挡上，然后都是挡外面，所以如果我们想要跑就会需要出去把外面遮的东西再拿下来然后再跑，那有点困难。对，有一个要注意的可能就是前面两扇门 有些时候反正我就是忘记关。它前面两扇门它需要按一下然后它才会 lock。 对，我都忘记 lock， 我经常忘记 lock。 对，那个是就是比较大的一个隐患，我觉得。对，那个在营地我不担心，但是如果在野外我就担心了。对，这个布局就是跟我那个房车一模一样，也是那边有个床，然后呢这边有个 diner， 然后这个 diner 也可以变成床，然后那边有个厕所，然后这边有个床。对，不需要拖一个小车的话，那就等于说你可能就 stuck 在那个 RV park。 会不会这样的？
我没有拖小车的习惯，对、嗯、然后我后面有一个架子可以放两个 bicycle、嗯、所以是可以骑自行车的，但自行车骑不远啊。对，自行车骑不远，所以我平时我都会看去哪儿吧，然后通常都是会准备好足够的食物，然后很多时候如果食物如果不够，我们可以叫外卖送到房车营地，我们也会做这种事情、哦、对，然后我们平时去的如果是城市的话都是有朋友在的，所以会拿车来接我们、嗯、对，然后如果是野外的话本来也不是为了要去看什么城市，就是为了旁边都有湖有海或者有山，那就走路就到了，就不需要小车了、哦、像我的话，我一般来说如果你看过我那个 Class 系你就知道我后面拖一辆 Volkswagen Golf GTI、哦、然后它是有个架子，然后把前轮架在那个架子上，然后我拖着走有点麻烦、哦、但是呢它比较好的方面呢就是我停在房车营地之后，然后把这个车放下来，然后我就可以开着这个车到处走。对，你是常住嘛，我就是短住的，我经常去旧金山啊湾区我都是住一个到三个晚上最多，然后我就会回来了、嗯、而且旧金山和湾区都有我的朋友，所以就总体来说非常好，非常好，非常喜欢。跟以前的这生活有什么差别吗？差别是想走就走了、嗯、对，以前是那个走之前要先看看要订什么旅馆，然后我对旅馆要求特别高，所以我老公其实很开心我们有了这个房车，因为我以前去旅馆的话我会带自己的被子枕头褥子一套，所以那就已经一个箱子了，然后再打包另外一些箱子。像这个我们你刚才看那个 storage space 很多，整个一个 full closet、嗯、所以我平时就会把很多我的衣服就扔在这儿了，然后被子什么都是我自己的，所以我不需要去 worry about this。 还有就是我有三只狗嘛，所以每次去旅馆也是一个很困难的事情，因为三只狗通常旅馆都不接受，最多接受两只，对，所以我就是带了三只狗，这个房车舒服多了。对，这里呢就是确实提醒我了，就如果就是你狗比较多的话、嗯、很多旅馆它不接受狗的，就是 not doggy friendly。 对，所以呢你如果有狗的话房车非常适合。是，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就我跟你一样的，就是我也认那个床，我不带被子，但是我带枕头、因为他每次那个这个旅馆的枕头都让我这太软了，它那个东西让我这个枕头非常不舒服，有好几次我这个枕头就落枕了。落枕的意思就是我就是转的就很痛很痛。对，我知道，所以我每次都会带上我的那个特定的那个 memory foam 那个枕头、哦、你知道吗、哦、所以也是我觉得住 hotel 也是很麻烦，然后住房车就没有这个问题了、嗯、我就是确实觉得自己的家真的是自己的家，走到哪儿住到哪儿。OK、嗯、我就是想说就是我辞职，然后我就是觉得就是尽量想要随心所欲一点吧、嗯、然后有了这个房车非常大幅度的增加了我随心所欲的这个生活，对，所以我特别特别开心。然后接下来我是想就是在这个房车做很多其他的旅行，比如说我还要往北开，然后我还要往 San Diego 开，我有很多就是加州这旁边的旅行。然后我是很想做一个 Cross America 的旅行的，从这儿开到纽约那边或者是迈阿密那边，但是那个我老公现在还在上班，所以他要辞职或者是放休假很久才能做的这个事情，所以我们就暂时先放着，然后就在这个加州附近，还好风景也不错，所以就在这边晃一晃。对，还有就是我们家狗有三只是小狗，然后我们有一只狗坐车会抖，会发抖，所以我要一直让他坐在我的腿上抱着他，他才会不抖。所以这个很久的旅行也是会很累的。这个其实很多人旁边的朋友也跟我们提过这个建议，就是让我们可以边让他边上班，然后我们最多就买个 LTE 的那个盒儿，一个月也就四五十块钱。嗯，对，有考虑过这个，但是他就是觉得，嗯，这个房车还是太小了。然后如果要一直常住的话，我们上次那个最长的旅行不是两个半星期，我到最后几天的时候已经有点受不了了，然后我老公也有点受不了了。我们觉得这个里面大概加起来有200 square feet 吧，所以我们就有真的是有点受不了了。然后我们的房子最小住过的是2000 square feet， 对，所以就是这个还是太小了，太小了。对。但是就是其实很多网友觉得就是这种反而就是机动性不好，就是他们可能更想要就更小一点的，比如说像这种 Class B 啊这种。对，我考虑过这个问题。嗯，对，但是我最后放弃了 Class B， 因为我需要一个非常全面的洗手间洗澡的地方，那个对我来说是最重要的。对我来说一个房车可以没有厨房，但是一定要有个很好的洗手间和洗澡的地方，还有热水供应的非常足。然后如果是这样子的话，
还是得 Class C， Class B 的那个厕所太小了，很多时候都是你要站在或者坐在你的那个马桶上面，然后弄一个那个喷头这样子厚的，这样洗不好这个澡。对对，所以我在这儿就彻底可以达到家里的洗澡效果了。我洗澡要最起码20分钟半小时，我都有热水，没有问题的。热水是有电的和那个 gas。嗯，对，我有时候想它特别热的时候，就两个都开会很比较。